我们先调一个底色。现在这里是太白，太白里面我们加点三绿。好，我们现在加了这个三绿进来，这个是太白加三绿。三绿我们放在旁边，慢慢往里加。我们加的时候，把这个颜色调到跟这个橙白色，跟这个白色有明显的差别就可以了。这里是太白加三绿，太白加三绿，加胭脂也可以啊，再加点胭脂也可以，不加胭脂也是可以的啊，不加胭脂也可以，加胭脂也可以，这个看你自己。我们画塔式的，塔式既然说是塔式，那肯定像塔一样的啊，一层一层的，它会有很多层。那我们把这个塔式，我们把它分3层去画。那第1层、第2层、第3层。那3层去画，我们刚开始起笔的时候，我们画的时候从哪里开始画？我们画的时候从第2层的这个中下一点点开始。来，我们这个按照这个箭头的方向，这个花瓣按照这个箭头的方向去画啊。那中间的花瓣往中间啊，正中间，两边的花瓣往两边展开。然后下面的也是啊，下面的也是往下。我们从中心点出发，从这个塔式从中心点出发，这个花瓣四周的去展开。那这些我们先还是一样的要搭架子，这里箭头的指向是我们的花瓣的一个走向。那我们一步步的还是一样，这个塔式也是塔式的一样的，跟我们的包菜形一样的，是要把这个架子搭好。这个是花瓣的它一个走向。那么塔式我们每一层它都有每一层的特征。那第一层我们一朵花一直给大家讲，一朵花里面有什么虚实变化、大小变化、颜色深浅变化。那我们先定一下这每层它的一个特征，好不好？那第一层我们把它，那第一层首先第一层是在最上面，在一朵花的最上面，那我们把它做成一个这个透光的这一面，我们把这个物象画成一个虚的，把第一层这个物象是虚的，然后花瓣呢我们也画成小的。当然我们说的是小里面，它小里面也有大，大中有小，你中有我，我中有你。那颜色我们把它定为浅的。好，第二层离我们视线最近，那我们物象肯定是把它画成实的。然后花瓣呢我们也是小的啊，当然小中也是有大，花瓣还是定为是小的，当然小中肯定是有大的啊，都是有你中有我，我中有你的。颜色我们把它画成深的，中间这一层把颜色画成深的。然后第三层是底下这一层，那底下这一层它物象也是实的，我们把花瓣画成大的。那我们画下面底下这一层就是一层大花瓣啊，就像我们这个包菜形外面有一层大花瓣，那这个塔式的它底下有一层大花瓣，颜色也是深的，但是这种深色的话是深在这个底色，所以我们在画第3层的时候，我们要把这个底色调深啊，把底色调深一些。这个我们把它分3层，3层的这个特征，我们包菜形是怎么分的？是这个这个分我们是按照这个侧面的层次分，然后包菜我们是按正面的这个层次去分。那我们就一层层的给大家示范，好不好？一层层给大家示范颜色，我们还是用这种大家都看得比较清楚的颜色，好不好？
底色还是这个太白加3绿加胭脂，底色还是这个太白加3绿加胭脂，太白加3绿加胭脂啊。胭脂的话，我们现在这个底色里面没有调胭脂，为什么不调？因为我到最后再调，等我再画第3层的这个大花瓣，我再加这个胭脂。来看一下调什么颜色，用这个鹅黄、藤黄、鹅黄赭石，好不好？用藤黄、鹅黄，用这个黄色，我们画这个黄色，好不好？藤黄、鹅黄、藤黄、鹅黄赭石、胭脂。画一朵黄色这个塔式的好不好？然后我们这个塔式的，我们也可以一步步的给大家分解。我们首先来调色。赭石。加一点胭脂啊，在我们有一些地方稍微的加一点点胭脂。赭石里面加点墨是挺好的。赭石赭石这个颜色它本来有一点点发红，加一点墨是可以的。其实是加一点墨它是挺好的，加一点墨把它的颜色，把它颜色稍微变深一点点。否则它这个颜色有点太黄了，就是没有那么深，加一点点墨，把它颜色稍微加深一丁点哈，稍微加深一点点。那其实赭石加一点墨，它有一点点像焦茶色，但是跟焦茶色又是不一样。好，我们这个笔上啊，先调一点底色，我们这朵花的话，底色可深可浅。你底色浓一点，你就画浅一点；那底色稀一点，你就把颜色调多一点。那这个花就会深一点。没有鹅黄就不用了，或者是你直接用藤黄加珠标就可以调一个鹅黄。好，我们首先调这个藤黄，把这个藤黄均匀的调一层。好，我们把藤黄调一层在笔的1/2的地方，你可以调上一点，不一定只调到1/2啊，因为我们有的时候画的花瓣比较大，所以说你不要严格的调，大概1/2，上一点也没有事啊，上一点也没有关系。但是你调的时候，这个颜色是看到这个笔尖颜色是由深到浅的变化，但是你始终要到1/2这个地方都能看得到有一点点颜色，你不要只在这个头上啊，这个颜色不能只在这个笔尖上，如果只在这个笔尖上，你到时候去画的这个颜色它就不滋润。为什么不滋润？因为它花瓣的边缘发白呀，发白它就不滋润了，你知道吗？那调色的时候，我们的这个笔要贴在这个盘子里，尽量躺平这样子去调，你不要这样子竖着，斜一点是不行的。你这样竖着，这个颜色始终在笔尖上，它上不来，所以我们要躺平它，你知道吗？你现在看到我这个颜色，这个藤黄是调了这么久，调了一层在笔的1/2上一点点，然后我们再调这个鹅黄，只要你耐心一点，把它调久一点，它自然就调匀了。那你这个第二个颜色你就不要调到这个上面来了，你不要调那么上了，第二个颜色就调到这个地方1/3的地方就可以了。第二个颜色看到吗？第二个颜色我们就调到1/3的地方。来，这个鹅黄我们调久一点哈，调久一点。来调均匀哈。那你要看什么？你要看我调到哪里？
我现在只调到笔的1/2第二个颜色，然后你要看什么？然后你要看这个盘子里掉的水分掉的多不多。你看像这样子掉一点点水分下来，这是正常的。如果你在调的时候，这个水都掉了这一滩了。掉了很多水出来，那说明你水分大了。水分大了，你要怎么办？你要去把水分吸掉一些，知道吗？吸掉一些，不要让这个笔肚里水分太多了。太多了，你这个颜色怎么调它都没有办法由深到浅，因为你一进去，这个水都从上面掉下来了。你上面调一点深色，然后下面的水又掉下来，上面的水一直往下掉。那你这个颜色又混合到一起，这个笔尖又没有办法深下去，知道吗？然后第3个颜色，你调第3个颜色的时候，这个第3个是赭石哈。第2个颜色你看调了第2个颜色之后，你再看一下我们的笔尖，它是不是由深到浅的渐变？这一节是不是更深一点？越到笔尖它越深，越到笔肚它越浅啊。这样的颜色你把它调久一点，调均匀，你把这个笔转一下啊。转360度，它都是这样子的，由深到浅啊。然后我们再调第3个颜色，第3个颜色赭石，那赭石色我们调多少呢？我们可以就调一点在笔尖上就可以了，但是我们要调匀，我们不能说把这个赭石拉出来紧调，这样子一直调太久了。你这个笔尖上又没有深色，又融合到一起了。那你这个笔尖要在这个颜色这里啊，在这个颜色这里调一下，挨着这个颜色调一下，把这个深色的留一点在笔尖上，深色这个要留一点到笔尖上。但是你不能说这样子调一下就拿起来，那就堆在一起了。你要调一下啊，轻轻的调一下，不要又拉开，把它又融到笔肚里面去，全部笔尖这个深色不要拉开，全部融进去，你这个笔尖又不够深，那也不能说随便沾一下就可以，沾一下它的颜色又没均匀，它又在这一坨没有化开，那你要怎么样？你要稍微的调一下，把这个笔尖的这个赭石稍微调一下，留在这个笔尖上。好，我们来试一下颜色啊。试一下颜色，这个颜色可以吗？颜色好看，我们就按这个颜色来画啊。颜色看一下好不好看？颜色还可以。你看我在画第2笔的时候，它笔尖就没有深色了。所以为什么我们每次调色的时候，笔尖要不停的去加一点深色，后面我们就补充深色就可以。那你这样子画的话，这个笔尖就是这个颜色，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颜色。就是由深到浅的这种渐变的颜色啊，就是如果说你笔尖在不加深色的情况下，一直不加，后面的你这个颜色就平了，没有由深到浅，它就没有这一个颜色饱满，看到吗？没有这个颜色饱满，这个颜色它就是由深到浅的渐变，然后后面这些你笔尖没有加深色，它的颜色就稍微有点平。深浅的变化层次不够强烈，它的颜色就有一点平，知道吗？我们也是一样，把这个花一层层的给大家分解哈，一层一层的给大家分解怎么画。那么首先我们来第一层，我们来看一下啊，这个第一层这个地方哈，第一层大家可以看一下第一层的特征，虚小浅啊，花瓣是小的，颜色是浅的，物象是虚的。首先我们还是调色，加一点底色，轻轻加一点底色。那么第一层它既然是虚的意思是什么？是它的物象它不是说很清楚，不需要把正反半表达的很清楚，所以它是虚的。那虚的我们的颜色就不用调太深了。好，我们的第一层上面的第一层啊，第一层这个花瓣是虚的我们怎么画？我们直接这么去点它，看到吗？这样子的点法，点一些有长的，有短的，有大的，有小的，有大的，有小的，有长的，有短的，这样子点大会吗？会吗？这种虚的我们就不需要看清楚它的这个正反半的这种感觉，不需要看清楚，我们就这样去点。你不够的话，不够长的话，你再加哈。不够长的话，你再加，用这个笔肚去撑去按，加长加大，然后你还可以再加层次啊，后面你还可以再加层次，补充一点底色。现在我们的底色
底色没有了，补充一点底色。你后面还可以再加层次，那后面还可以再加层次啊。那后面可以加层次，加层次，那直接加哈，直接加层次。好，我们再来点一次这个虚的花瓣啊，虚的花瓣，那你可以这样点一笔，点一笔长的，点一笔短的，然后点一笔大的，然后点一笔小的，然后点一笔再小一点的。这里也是一样，点小的，然后你再可以推一笔大的，让它有大有小的这种搭配啊。来，再点横的、大的、小的，就这么去点它。第一层很好画，我们画这一朵花的时候，画这个塔式的花，第一层就是这么画，就是按这么画。第一层很快，我们画第一层的时候，很快就可以把它画完。好，我们再来给大家示范第二层。现在我画的这个笔上已经很干了，看到吗？已经这个毛都已经呲开了，已经很干了，所以我们要该加底色了。轻轻的用笔肚去蘸一下底色。好，我们再来分解第二层。第二层就比较复杂啊，就不一样。第二层就不一样。好，我们这一朵花的第二层，这个塔式的第二层，我们从这个中心的地方开始出发，从这个中心的地方开始出发。那我们可以把这个第二层的这个圈可以圈出来啊。这朵花的第二层，假如说这个是第二层啊。第一层我们就不用圈它了。假如说这一朵花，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第二层在这个地方。好，我们把这个第二层，我们从这里开始起笔啊，从这个地方开始起笔画。好，我们首先要把颜色调好，颜色调好，来调色，调均匀。先调藤黄，然后再调鹅黄，藤黄调到笔的1/2，鹅黄调到1/3。当然，颜色我说调到哪里不是一个固定的模式，你可以调上一点，调下一点都没有关系，只是它的色调有不一样，但是你的颜色要有层次，由深到浅。那这个鹅黄比藤黄要深，所以鹅黄是后调，不要调那么上。然后我们再调这个赭石，调一点点赭石在笔尖上。好，这个颜色就是由深到浅的渐变。那我们起笔的时候，刚开始画，我们是要画这个全部是搭架子，画这个背面的花瓣，也就是我们手掌如果是一个花瓣的话，花瓣勾起来。我们现在跟那个塔式画这个包菜形一样，全部画这个背面的花瓣。我们现在第一笔是画正背面的花瓣啊，正面朝我们的背面花瓣，我们这用笔还是一样，侧锋下去往这边推一笔啊，推一笔过来，然后两边各加一笔，3笔来形成一个背面花瓣。那这个正中间是这个正朝我们的这个背面花瓣。那我们的两边呢？我们两边要加这个侧面的花瓣啊，两边要加这个侧面花瓣。侧面花瓣怎么画？那我们从这里起笔，从两边哪里起笔都可以啊。侧面花瓣按下去提起来，然后再重一点按下去提起来，往后拖一下。那这个侧面花瓣我经常有给大家示范，大家还记得吗？好，然后这边已经画了一个，这边我们先把这一边都画完。那你这侧面的花瓣是不是还要有层次，还要叠加层次？哎，这个花瓣再来往这里叠加一层，都是两边的是侧面的花瓣。那笔尖再来补充一点点深色，那这个背面这个是不是只有一个，它的层次会显得太少了？我们可以在这里再加一层次。加层次的时候，我们从这个缺口中间的地方开始加，划过来，点一下，再推一下，这种方式慢慢的去加哈，慢慢去加。好，我们再加了一层，笔尖再来补充一点点深色，继续加过来，把这一层花瓣把这一层的花瓣直接加到这里来，直接加过来。那这个正面的花瓣这里有2层了，这里侧面的也有2层了。那我们继续加，这个侧面的还要往上包。那这个花心肯定是在这个上面哈，这个是第一层的花瓣是在这个上面，这个是中间的第一层是搭架子，中间这一层是最关键的。我们画这一朵花，把中间这一层画好了，你这朵花就成功一半了。好，我们再来侧面的花瓣，再往上，这个还是一个侧面的花瓣，还是侧瓣。
那这里3个叠加了3个，差不多了。那中间我们再来补充一些小的花瓣啊，小的花瓣，来中间补充一些小的侧面的花瓣。还有这下面再继续再来，下面还要往下的。你看我们刚刚这个箭头啊，这个侧面花瓣有往上，还要有往下，还有正下的，就是从这个中间4周的去展开。笔尖不停的去补充一点点深色。那这个下面我们可以从中间再继续加，然后再看这个缺口特别大的时候，你在这个缺口这里再来加一个，那这边就差不多了哈，这边就差不多。然后你再看这一边，这边还是一样的，要画出这个侧面的花瓣。那我们首先来补充一点点颜色，笔尖要不停的去补充一点点深色啊。那这边两边都是要有这个侧瓣。那这边的这个侧瓣我们要怎么画？我们可以从这里包过来哈，从这里包过来，按下去提起来，再重点按下去提起来，往后拖一下，这个都是两边的都是这个侧面的花瓣。那这个侧面的花瓣我们今天就没有一个个给大家示范，我们就直接给大家分解的时候直接给大家示范啊。因为这个花瓣的分解，花瓣的话我们经常这个课程里面有很多，还有我们还是要再继续叠加层次啊，一样的要叠加层次。那这个层次的话，这个花瓣可以更大一点，来这种更宽一点的这种，比这个更宽，稍微的两边的花瓣稍微有一点点区别啊，稍微让它有一点点区别，让这里更宽。你看这里的宽跟这里的宽是不是稍微有一点点区别？好，这3个有点类似，是不是？我们画了这第3个有点类似的时候，当它有点类似的时候，我们要去破它。那这里面可以加一些这种小的细节哈，加上一些小的这种侧面的花瓣，小的里面再来让它层次变多。它这里是不是把这个类色这个稍微的把它去破了一下啊？这边又再加，这边再加，大的旁边我们再穿插一些小的花瓣啊。小的花瓣里面可以还有更小的，让它层次变得很多，让层次显得特别多，是吧？大的中间就补充小的，长的旁边就补充短的，让它有变化。我一直在跟大家讲，就画画就是在画变化。好，我们现在这个笔肚上有点干了。好，我们补充了一点底色之后，先调一层藤黄在笔的1/2，然后再调一点鹅黄到笔的1/3的地方。每一次调色一定要调久一点，把颜色调均匀了，然后你这个才会画的这个花才会好看，才会滋润。好，要慢慢的调久一点。好，我们两边都画完了，大家看一下这个中间的这个花瓣，你看一下这个箭头，我们对照一下哈，这个箭头对照是我们正面，这个正对着我们的这个背面，然后两边的是往两边展开啊。那下面的还是往下面展开，那这边还有正下面的哈，但是我们不用画的太正了，我们可以稍微的斜一点都没有关系。那这边我们还要有继续来添加层次。我们这边如果说跟这里一样，这样子斜下来可能它不好看啊，我们这样子横向一点点，让它这里来一个小的，让它显得细节更多啊。这里来一个小的之后，我们从这里开始，我们又来一个稍微大一点的啊，来一个大一点的。往下，这些是往下的这个花瓣。我们现在这个也是一个大架子啊，那这边我们继续来加，这里加一个，那我们可以从这里加一个，基本上就差不多了，这个架子就搭的差不多。然后我们这里空隙太多了，你这个空隙里面也是一样的。这个空隙里面也是可以再加多一些层次，好，再加多一些层次进来。比较瘦、比较长的这种花瓣啊，这里加一个之后再加一个，密的地方你可以让它更密，然后你可以再密，再加，再往下包，让它这
这里在一堆去，你不要太散了。假如说我们这个空隙里面，我们这里有一个空隙啊，这里一个空隙，如果说你平均分配3个，隔一样的距离这样分配3个，它会显得很散，就没有变化。那我们就把这3个画在一堆，这个空间这个空我们还是留大一点，这样子它整朵花会显得更加有变化一些。就比如说这里有空啊，这里有一个大空。那这个大空我们是不是在这个空的中间加一个花瓣呢？我们如果在这个空的中间加一个花瓣，它又平均了，它也不好看。我们可以在这里贴着上面的这个花瓣加一个花瓣，它会更好看啊，会更特别，知道吗？这个就是一个搭架子，大概的这一朵花，塔式的花中间的这一层，这个就是中间的这一层。那中间这一层把这个架子搭好之后，你第2步就是补充正瓣。那我稍微的给大家示范几个补充正瓣。好，我们来给大家稍微的补充几个正瓣，给大家示范一下。那我们把这个架子，这朵塔式的花，我们把架子搭好之后，来，我们补充正瓣，就是从这个缺口，笔尖在这个缺口2个反瓣缺口最深的地方，侧锋行笔啊，这样子画过来，侧锋。你侧锋的时候，你走过来的时候，你可以停顿一下，停顿一下就会停顿出这个缺口来。然后你画完之后，这边是不是不到位？不到位的时候，你用笔尖再去把这个边缘地方稍微调整一下，这样子去补充正瓣，明白吗？补充正瓣大家都知道吗？如果你现在觉得这一个花瓣不好看，有点平均一样宽，那你也可以再加一笔哈，加宽一点点都可以啊。补充正瓣大家都会不会？来补充正瓣，2个反瓣从缺口最深的地方可以侧锋行笔过来。那像这个缺口大一点，你可以补充2层。你先补充了1层小的，你在后面再来补充1层啊，再来补充1层，这样的包过来，这样子就补充了2层，让层次显得更多。我现在正在给大家反瓣里面加正瓣啊。来，现在笔上有点干，我们只加几个例子。真正我们怎么加，我们待会儿画这朵花的时候再给大家去仔细的。那像这一个反瓣，它是比较伸出来的，像这2个反瓣靠近的，我们可以用这种侧锋笔尖这个缺口最深的地方侧锋去画。那像这个反瓣它是离得比较远的，我们这个补正瓣。那这个就是补正瓣啊。我们补正瓣的时候，像这种伸出来补正瓣，从这个缺口的地方，沿着这个花瓣的边缘走到这第2个缺口这里，走到第2个缺口这里，然后再从这第2个缺口出发，再来一笔到这个边缘这里来，这样子就补充了这一个正瓣。这个花瓣就是一个正反瓣的一个组合了，是不是？像这些小的缺口，你可以再补充一点点颜色。好，这个笔尖这个根部的地方，你可以再补充一点点，这个就是补充正瓣啊，反瓣里面补充正瓣。好，我们这个是第2层的这个花瓣。那第3层的花瓣，都是大花瓣啊，来加一点底色。
我们画这个大花瓣用这个推的方式，侧锋推过来，然后可以点一笔，然后再继续推，然后这边可以再加一笔，这样子就可以画一个大花瓣了。就是慢慢的一笔笔的往后推，然后你再回一下笔啊，回一下笔，这缺口的地方回一下笔。还有这个大花瓣，你可以这样子去滚哈，滚，可以滚的时候有这种提按的这种动作，滚出这种齿轮，然后你旁边两边可以去添加，那滚出这种齿轮的这种边缘啊，这样子滚也可以画出这个大花瓣。那这个大花瓣我们还可以怎么画？还可以，好，我们来。两笔组成一个侧面的花瓣，两笔来组成一个大花瓣，一个侧面的，然后再加一笔，这两笔要有一笔大一笔小，这样形成一个大花瓣。好，我们这个花瓣我们就给大家分解到这里了啊，就分解到这里了。好，我们来画这一朵花，来示范一朵花。好，我们首先还是来补充一点底色，那我们从这个第二层开始画塔式的花，我们就是要从第二层开始画。我们先来画这个中间的这个背面朝我们的这个花瓣。好，我们还是一样的侧锋推过来一笔啊，然后两边再推一笔小的，那这两边这两笔要有所不同。如果说你刚开始一笔画的不太好看，这一笔你还可以再去加哈，那你可以再加一点，好，可以再加一点，再加长一点啊，都可以啊。再加宽一点都可以啊，然后我们直接可以画上面的第二层啊，来补充一点颜色，要不停的去补充。好，我们画层次，画第二层的时候，你们从哪里开始画呢？从这中间开始画。如果从这个花瓣的中间，很容易把这个花瓣画的不好。我们从这个缺口开始起笔啊，从缺口这里起笔，沿着上面这个花瓣的边缘走啊，沿着它的边缘走，你可以画一下，停一下，点一下，然后你再这一笔又从这里过来，慢慢的这样子过来，你这个花瓣才会画得好。刚开始你就慢一点哈。那这边怎么补齐？你们这边还是可以点一些碎的花瓣，然后这里再继续过来，这个花瓣可以继续过来哈，这样子这又是第二层，是不是？这里又有第二层，第一层和第二层的这个花瓣的宽窄是有变化的。好，我们再来画第二层，第三层啊，第三层还要画层次吗？这个第三层还要吗？我们可以不用画，因为这个塔式的我们画2层就可以了。我们再画这个旁边的啊，就是像这个我们刚刚给大家示范的，画这个两边的这个侧面的花瓣了啊，侧面的花瓣我们按下去提起来，然后再重一点按下去提起来，再往后拖一下啊，这一个侧面的花瓣，我们经常示范的时候都有给大家示范。然后笔尖上再补充一点点
补充一点点赭石，我们再来一个叠加一个层次啊，叠加一个层次。好，这里再叠加一个层次，让它显得层次很丰富。好，再来补充一点颜色。好，我们再来继续加这个层次。好，还是一些侧面的花瓣啊，还是一些侧面的花瓣。好，这边我们画了3个啊，画了3个。那这边我们继续来画这一边的，这边这个侧面的花瓣。好，补充一点藤黄，补充一点藤黄，补充一点鹅黄。侧面的我们可以更大一点哈，一笔推过来，再一笔大一点，往上。好，这里形成这种形状，它这种特别大，让它变成这种形状，然后笔尖再补充一点深色。晚上好，晚上好，再来，拿这种错瓣就特别宽的，让它有一点点跟这边的花瓣稍微的有一点点这个变化。好，这些缝隙里面我们直接来一些小碎花瓣，去补充这个缝隙。好，像这样子补充2个，这些是不是有缺口了？有缺口的时候，我们可以在这个缺口里面再去补充小碎花瓣、小花瓣。这里补充一个小的侧面的花瓣，再补充一点点，笔尖要不停的去补充颜色。这里再来一个稍微大一点的升上来。好，笔尖要不停的补充。好，这里接着又来一个长一点，笔尖再来补充一点点。好，这里再来一层，这里再来一层。那这个花心现在我们能看到，这个花心大概是在这个位置。我们先来把这个花心的位置先定好。花心的定好之后，我们再按照这个花心来去展开这一朵花，好不好？好，我们来继续来，底色比例，底色没有具体的比例，你加一点把它颜色变了就可以了哈，加一点让它颜色变成不是橙白色就可以了。好，我们来继续补充，加了底色之后继续补充颜色，先调这个藤黄，然后调这个鹅黄，然后笔尖再调一点赭石，好，我们来继续来补充这个花瓣。那这边已经有一点挺丰富了啊，这边还是稍微少了一点点，这里这个缺口这里还是需要有花瓣的。然后这里可以来一些碎的花瓣，你看这些碎的花瓣就这样点上几下，然后继续往上一些，让它往上有一点点侧面的花瓣的这种感觉。好，我们继续来补充，笔尖要不停的补充一点深色。那这些几个花瓣的这种缺口都差不多大，那这缺口都差不多大，它肯定是不好看的。那么在中间要破一下，加一些花瓣，加一些小的侧面的花瓣，把它破一下，来把它破一下。那这些侧面花瓣都有教大家怎么画，那这一个怎么破？那这一个也想破一下，这个破如果跟这一样的破，它就没有变化了。那么这个破，我们让它有一点区别的破，我们往这里加花瓣来去破它，是吧？就跟它这里破又有一点区别了啊，我们这样子来加层次，然后跟它这上面的这个加的这个花瓣又稍微有一点点区别。那这个花瓣我们的这个根部稍微有一点点没有调均匀啊，所以调色的时候一定要调久一点，要把颜色调均匀。好，这两边差不多了哈，两边都有变化，不要画太平均。我们刚刚说了，假如说你这个缺口，你这里补充3个花瓣，你看我3个花瓣都补在一堆了。如果说你平均去补充3个，那么它也不好看。
好，我们继续来加花瓣啊，来加反瓣，就是加下面这一部分的下面这一部分。下面这部分我们还可以加一些横向的层次啊，我们可以从这里来横着来包起来啊，横着来包起来，让它的层次，让这个横向这个层次更多啊。好，我们继续来。那我们下一个花瓣，我们可以从这旁边再来一个稍微大一点的、稍微宽一点的出来。哎，这个花瓣就短一点点哈，就短一点点没有关系，我们就这样。笔尖再来补充一点点深色，笔尖再补充一点深色。我们再看一下这一边怎么去补充啊？这一边怎么去补充？好，我们下面再来画下来，掉下来一个大的花瓣啊，大的侧面花瓣，这个特别大，特别宽。那我们先直接把这些长的地方掉下来，直接掉下来之后，我们这两边的缺口，我们再去补充花瓣。按照这个填空的方法，用填空的方法去补充。那这一个大的旁边，那肯定还是要有小的，来补充一个小的包起来。来一个小的，小的旁边我们还可以再有哈，还可以再来，让它层次显得更加丰富、更多。那这个缺口哈，这个缺口我们可以怎么来？我们朝着反的方向，可以朝反的方向。来一个对面的，来一个对面的这种，然后后面再加大花瓣。先这些我们先不管。那两边是不是要补充？我们下面已经画了这么多，两边是不是该要填空？那两边填空的时候，我们要怎么填？尽量我们两边的这个空尽量要不一样，不要太类似啊。就是假如说我们这边和这一边，我们要两边的这个花瓣，虽然说都是反瓣，都是搭这个架子，但是要有区别。好，我们继续来补充啊，这两边该去补充。这边我们要怎么补充？这边我们可以不补充，也可以补充。我们补充就把它补充，从这些地方补充一些稍微的宽一些的花瓣出来啊，补充一些花瓣出来。那像这个大的旁边，我们来一些小的细节，出来，来补充一些出来。补充这么多，基本上可以了。然后这边还有这么大的一个缺口啊，那这边还需要补充，我们再来看啊，不补充也可以。像这个这么大的缺口，我们也要去补充啊，往上啊，这里往上，我们稍微的让它往上一点点。好，我们这里补充一些这种比较瘦长的这些反瓣啊。颜色稍微有一点点没有调均匀，可以看到我的笔尖啊，笔尖稍微有一点点没有调均匀，但是一点点它不会影响这个整体啊。补充多一点。
好，让它有一些交叉的，有一些更瘦一点的。好，这个缝隙里面可以有一些叠加，有一些叠加。这个缝隙我们让它很多，让它很多，这个让它很多，跟这边就有区别。那么这个架子是不是搭的有一点点奇怪？有一点奇怪，我们没关系啊，我们这个架子就搭成这样子，这个架子就搭成这样子。我们下一步要做什么？下一步我们就是来把这个正半去补上。现在我们是搭架子，所有都是反半，所有都是我们这个手。假如说我们这个手是一个花瓣，这个是正面，这个是反面。我们这个花瓣所有都是这个背面花瓣，它是各种不同角度的背面的花瓣。好，我们补充一点底色，那我们画正半的时候，把颜色调饱满一些啊，画正半的时候，把颜色调更多一点，颜色更深一点。来把这个藤黄均匀的调一层，调多一点，调饱满一些。调饱满，我说调饱满就是把颜色多调一些，知道吗？鹅黄颜料不够，我们再挤一点出来。好，我们补充正半，所有这些缺口里面都要去补充正半，所有缺口里面都去补充正半。怎么去补？我们可以这些缝隙里面啊，小的缝隙里面，我们直接用这个最深的颜色这样子去填上就可以了，因为我们没有办法大笔一挥啊，像这些细节里面，你能大笔一挥吗？没有办法挥啊，所以就只能小心一点点，把这个缝隙里面填上。好，补充一点点。来补充正半的时候，我们从这个缺口最深的地方去补充侧锋，补充这个正面的花瓣。那补充了一层之后，你可以在后面，你可以再来加一层啊，让它层次显得更多，里面层次更丰富。那这后面这一个还要继续补充，颜色要调均匀啊。颜色一定要调均匀，你看这一层层的，我们颜色稍微的要调均匀一点。我的颜色调的也不够均匀啊，我调的不够均匀。其实大家要调的时候要调更均匀这个笔尖上不要有一条线在这里啊，不要有一条线，一条线在这里就显得就不够自然哈。那从这个缺口最深的地方侧锋过来。直接侧锋过来就是一个小花瓣啊，一个小正瓣，来侧锋过来，笔尖要不停的去补充一点点深色啊，这边也是一样，这边可以补充一个大的花瓣啊，让这个小的那么多小的花瓣中间偶尔来一个大的，边缘我们再调整一下，没有补到位的地方我们再去调整一下。好，来补充一点颜色。好，笔尖补充一点赭石。好，侧锋行笔补充这个正面的花瓣，调久一点哈。我刚刚调色，你看这里的颜色有一点点调的不够均匀啊。好，
第二层我们把它包过来，包过来。那我们花瓣不要超出这一个，不要一样长啊。在补充的时候，我们要看一下前面这个花瓣。好，补出来。笔尖要补充一点点赭石色。来停一下，我们再走，让它有这种缺口在啊。好，这个花瓣也是一样的，补上来。缺口我们可以点一个缺口出来。好，我们的笔肚里面没有底色了，没有底色，我们再来补充一点底色。好，这里来补充一个大的，补充一个大一点的，让它有大有小。好，这些根部的地方，这些小的这些地方，你没有办法大笔一挥，只能小心一点啊，小心一点，细心一点去补上。侧锋行笔，从这个缺口最深的地方，笔尖再补充一点点深色。点，这花瓣边缘最好不要太圆了，我们要分几笔去点，让它的花瓣边缘不至于说太圆。好，笔尖要不停的去补充深色，还是一样侧锋。那这个花瓣我们可以短一点点啊，不要太长，不要太长。笔尖补充。那这个花瓣我们先不补啊，先不管它，笔尖补充颜色。好，我们来继续补充这个正瓣。
好，我们来把这个正半所有的正半都去补上。我们补的时候可以用点，像我这样子点加推的方式去补，这样子补你这个花瓣就不至于说太圆。那这个我们可以再长一点啊，补长一点啊，长一点，就不至于说让这个花瓣太圆了，太圆了花瓣就不会好看。来补充笔上干了，我们就补充一点底色。补充底色之后，我们去调一点颜色。好不好？我们现在这个中间这一部分，我们补充这个正半基本上都完成了，是不是？都已经补充好了，已经补充好了。我们下一步要做什么？我们下一步是要把这个第一层画这个第一层这个虚的这一块把它画好。虚的这一块，我们要把颜色调得更浅一点。好，我们底色都快没了。补充一点底色进来，补充一点底色，然后我们调一点点颜色啊，不要调太多了，调一点点这个藤黄，调一点点这个鹅黄。那颜色啊，为什么你一朵花里面有这种虚实的变化？因为最重要就是体现在颜色上啊。来，我们第一层这个花瓣是虚的，我们就这么去点，看到吗？颜色浅一点的，你这样去点，看到吗？点啊，根部要有一点深的。这个花，哎呀，这个颜色没有调好，水分有一点点多，所以说这一笔没有调好。来，就这么去点它，点啊，点。笔尖还是要有一点深色，好，点哈，点层次，添加层次啊，补充一点底色，再继续调。看一下哪里需要去补充，哪里需要去点花瓣出来。来，这里都是虚的啊，我们点的都是这种虚的花瓣，你没有办法去把每一个花瓣都看得清清楚楚，因为它就是一个虚的。好，这里可以加大一点，让这两边稍微有一点点区别啊，点出你想要的这种形状。来，这里太圆，你可以稍微加一下，稍微的改变一下。好，上面这个虚的花瓣基本上点的可以了，这一个花瓣我们稍微的把它。好，这个上面这个虚的花瓣，我们就是要点出这种虚的状态，让我们看不清楚，不需要看清楚它每一个花瓣长啥样，不需要看清楚啊，就让它这种虚实的这种变化，虚的和这种实的形成一个强烈的这种对比的关系，还有这种变化，好不好？来，我们底下加一些这个大花瓣，这朵花就成了啊。底下加一些这个大花瓣，来看一下我们哪里要加一个大花瓣，比划一下，推点，然后推
这种方式来加一个大花瓣。笔尖再来补充一点点颜色。好，我们这个花瓣的边缘两边再来去加一些花瓣啊，再来加。好，我们先把这个大花瓣画完，这个缺口我们再去填充啊，再去填充它的一个缺口。那这个里面这个缺口我们可以再去补充一些花瓣啊。用填空的这种方式啊，填空的这种方式。好，我们继续来这个空间，这个空隙里面看一下我们怎么去补充一下花瓣。好，我们这个花瓣就不要跟它一样长，稍微的短一点点，啊，补充一些小的碎的花瓣就可以了。那这里一个大花瓣，有大有小有变化。那这一朵花的话，我们再来看一下哪里需要去调整，需要调整的地方，我们再去把它调整一下就成了。我们来看一下哪个地方需要调整。我感觉这一个花瓣，我们稍微要把它再加大一点点啊。稍微加大一点点，笔上有点干，我们加一点点水进来，补充一点点颜色。本来这下面还可以再加一层花瓣，如果加一层的话，就显得有点点碎啊，有点点碎。那我们要怎么办呢？加一层不能加太，这个花瓣不能加，又不能加太宽了。那我们怎么办呢？我们直接把这个花瓣把它变大吧，直接把这个花瓣变大一点点啊。好，直接把这个花瓣变大一点点。好，我们再来调整一下整个的一个外形，我们回一下笔，有一些地方我们回一下笔。来用这个鹅黄稍微的回一下笔啊，在这些缺口的地方稍微的回一下笔，整体来调整一下它的外形。好，我们底下用赭石来回笔啊，底下就不要用这个鹅黄回笔，底下用这个赭石，用一点点赭石来回。好，底下用这个赭石。稍微的调整一下这个边缘啊。稍微调整一下，底下用这个赭石。好，基本上我们再把这个花心的地方，用这个赭石。我们加一点点胭脂进来啊，这个花心的地方我们加一点点胭脂。
那画线的地方，我们赭石里面加一点点胭脂，让它更深一点啊。赭石里面加一点胭脂，让它这个画线的地方更深。好，我们来画一下这个花心啊，把这个花心加上。来，我们用这个3绿画一个这个雌蕊。我们来画一个雌蕊，用3绿画一个雌蕊。哎，我们这个黄色牡丹，我们用其他的颜色来画这个花心啊。我们看一下用什么颜色画花心呢？来想一下，我们用这个红色来画花心吧，用这个曙红，用这个曙红加这个来试一下，颜色不是很明显啊。颜色不是很明显，我们用这个白色的吧，画白色的花心吧，画白色的花心，太白。珠标哈，珠标我试一下，珠标也可以。对，白色更好，我想白色也更好。白色里面带一点点黄啊，可以带一点点黄色。3绿我们画的是有这个笔里面有水分。好，我们画花心画5组哈，分5组，下面2组，一边1组，中间1组。花心很多人说不会画，画不好。那画不好的家人们，你们看一下，分5组，一组组的来啊，一组组的来，你就像点小蝌蚪一样去点它，点点点，点点点，小蝌蚪一样的去点，会吗？像点小逗号一样的这样去点它。可以点多，点很密啊，这个密的地方你可以让它很密，密不透风啊。这密的地方你可以再加密。好，这边点点点，点很多，像点小豆芽一样的点。
好，像点小蝌蚪一样的点啊，这个水分有一点点大，我这个水分有点大，就是你笔上因为我笔上刚刚有水分，所以要再干一点更好，如果再干一点会更好。这个太白如果再干一点会更好，效果会更好。好，偶尔跳出一两个，跳上一点啊，跳出来了就让它跳出来。密的地方可以让它更密，密的地方让它更密。如果说不够的话，我们等它干了之后，我们可以再来稍微的再来点一下，稍微底下扫一点点这个花丝，看得到的这个缝隙的地方稍微扫一点点花丝啊。好，这个花心就这样子点5组这个花心。